看现在这个小孩得病，这个咳嗽的特别多，并且长期的前言不愈。咱们小儿推拿治疗这个咳嗽效果怎么样呢？小儿推拿对咳嗽的才得的疗效是立竿见影，但是吧对有一些慢性的咳嗽，由于这不是一个单纯的肺部的问题，按照中医来讲，五脏六腑皆能令其咳，所以呢是出现了整个身体内脏的偏差，所以在治疗当中还需要一个比较长时间的治疗过程。好，有请咱们的小依然跟他的舅妈上场。这小朋友挺可爱啊。刚才然然在台下一直在咳嗽啊。对对对，一直在咳嗽。你几岁了？4岁。4岁。对。哦，咳嗽多长时间了？大概有这个半年多了。他半年多，就是说从去年秋天。对，秋天。秋天那时候正好季令上来说是燥主秋，秋主燥，就是秋天这个气候比较干燥一点。而肺呢，肺为焦脏，最怕燥邪来侵犯它。当时确实没注意好，因为身体不好。他大便怎么样？大便挺正常，也挺好的。对。吃饭呢？吃饭不太规律，在家里基本上不吃早饭。我试试他的脉来。来。其实以我们那个常人看来，平常的习惯就是到了秋天呢，就是一个天气比较干燥开始进补的这么一个季节。对。好像就是如果您就是不注意的话，好多很容易感冒啊，就是咳嗽啊之类的。对，就是跟这个气候环境有关系。其实不光是小孩大人很多也咳嗽，出现干咳这种情况尤其晚上嗓子比较干，非常普遍。像秋天的话，就应该注意少吃辛辣的东西，多喝一些汤水。对，能够滋润的，因为秋天比较干燥，滋润一下。对，润肺很重要。他睡觉怎么样？睡觉挺晚的。睡觉晚？对。一般都几点到几点？9点10点那才睡。几点起床？早上起得挺早，7点多8点就起床。他要是咳嗽的话，晚上睡觉也会咳嗽。晚上睡觉也会咳嗽。对，睡着觉也会咳嗽。你看吧，睡觉也不足，老是心火也旺，肺火也旺，脉数那个，来，我看看你舌头，小依然伸一下舌头，舌尖红。舌尖红。比较红。等我看看，伸出来。他咳嗽，他不会吐痰吗？不会吐痰，对，都是干咳。都是干咳。对，不是想吐痰吐不出来，肺热，肺燥。吃凉的就容易咳嗽。还愿意吃凉的。对。小姑娘贪凉。我现在诊断她了这孩子的根源是脾胃的化源不足，导致了秋燥对肺经的侵蚀和对心的侵犯，心肺两者始终有苦。一凡，这个你看，这个小依然是来看这个咳嗽的，就长期的一个反复的咳嗽。这个咱们陈老师确认为他心肺有问题，这个您能理解吗？这个应该肺的问题，这个不难理解。一般说小孩咳嗽不都要润肺吗？喝点梨水呀，那个苹果水之类的润肺。这个心火旺，这个我可能不是那么理解。不理解，对。你看这个孩子吧他一个明显的特点，晚上始终睡不好觉，心神老是不定，脸色发红。你看这个孩子还有一个很突出的特点，你看他嘴唇发干，他没有湿润，嘴唇发干，就是比较干，你看着好像没有不滋润一样。不滋润，没有孩子那种滋润按理来说，他个嘴唇现在应该怎么样呢？真是一个小红樱桃一样的嘴唇，而现在呢，看嘴唇那儿
干裂一样，这个不滋润就说明他身上有火。身上有火，哎，这个火却是虚火。虚火。这样失火的话，大便要干结的，孩子大便还不干结，哎，虚火啊。按照中医来说，脾、肾、经、于肺，它的营养从脾胃往上升的，升不上去了，那么说它的肺虚了，肺虚了就容易在秋天别的孩子没有事儿，而我们的孩子呢就受不了那个燥邪的侵扰。您这一讲，刚开始您说是心肺的问题，现在又联系到脾胃的问题，您能不能把这个道理给我们讲一下呢？现在这个病来说，为什么心肺有热和脾胃什么关系？因为脾胃它是个人身上的营养的吸收和运转都是把脾胃开始的，靠脾胃来运养。如果说是它的化源不足，导致了它的正气的虚，正气虚了以后，秋天燥邪盛时，最容易侵犯肺脏。陈老师是不是可以这样讲？我们的脾胃啊，就是输送营养物质的。对，哎，就是化生跟输送营养物质的这些物质呢，里边包括水分，包括养料。那么它往哪儿输呢？一方面它可以直接往四周输，另一方面它往肺输。哎，把这些营养物质，把这些含有水分的营养物质能输到肺的话，这个肺就得到滋润了。这叫什么呢？中医认为这叫脾、肾、经于肺。只要这些营养、这些水分能上去，肺就不燥了。对，这也是我们治疗这个原则。这个具体是什么原因呢？是不是跟他的生活环境也有关系，跟他的饮食习惯也有关系呢？我这样回答你吧。如果不改变饮食习惯的话，这个病很难好。小朋友，你爱吃冰激凌吗？喜欢吃。喜欢吃。爱喝可乐。哎，可乐、可乐、那个饮料之类的。喜欢吃甜食吗？对。他的饮食习惯应该对他这个咳嗽啊，这个体质应该也是一个非常大的伤害啊。他这个饮食习惯吧，和他的咳嗽有必然的联系。他不按照正规的时间吃饭，他去吃些外头买这些包装的零食。对。而我们吧，对一个胃了哈，作为胃腑来说，它是个受纳的脏腑，它呢要有充满了动力。什么叫胃的动力呢？它就和我们心脏一样，要不断的收缩，不断的舒张，收缩舒张。而现在因为我们这个孩子呢，他这种动力就没有了，他没有吸收的能力了，因为了哈胃了哈，他失去了这种动力的话了哈，他对肌肉对食物的消化了哈，不能把整个的营养全吸收进来。而我们把生活习惯应该怎么样呢？害饿的时候胃收缩了，吃进去扩起来了，它很有规律的。你的孩子这么些年，如果养成个坏习惯，他没有收缩，老是往里填充食物，他失去了动力了，他怎么？他直接影响了消化。他必须要脾胃的精华要上升到肺来运养这个肺，就和大树一样，那根儿呢要把地下的水分吸上去。现在呢你们吸不上去了，为什么呢？这个脾胃吸水的地方出了问题了。我们现在呢一定通过治疗，通过你们配合一种比较科学的养育方法，改变他的不良的饮食习惯，这个孩子呢很有希望的。像小依然这种情况，如果是现在不治的话，如果迁延下去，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迁延下去一定影响孩子的成长，影响孩子的成长。哎，你想一想，这个孩子始终有一种虚火在你的炎烁，虚火在燃烧。你看他的嘴唇始终是干的，就这个样的话，他的家长还说喝饮料了，喝什么的，他越喝他越怎么样啊？如果这个孩子再大一大，何况他的各种功能都会受到影响，包括
女同志的经带都会受到影响。陈老师，你看咱们现在这个通过您的望闻问切以及分析，这个小然的病情已经十分明了了，说是因为脾胃的问题，进而导致了肺的问题，出现了咳嗽。那么我想这个一凡你也应该能听懂了吧？这个小孩的舅妈也应该能听懂了。我想您现在最迫切的是想看看咱们陈老师到底是怎么治疗的吧？对。那陈老师您给开个方子吧。好的。那小然然现在就是因为平时的饮食习惯不太好，导致了脾胃不太好，然后呢，进而影响这个心肺受到了影响。心肺呢，直接就表现于他咳嗽，已经大半年的时间了。这个咳嗽直接对应的应该是肺，但是最根本原因呢，在于这个脾胃。脾胃，其实这是一个普遍性问题。现在小孩你看，一般都是年轻人工作比较忙，对，然后有了小孩之后呢，直接就扔给老人了。老人又过分的溺爱孩子，想吃什么给什么。另外关键的一点，大家不懂，对，不懂怎么去这个给这个小孩一个很好的营养。像我们平常人理解啊，这个咳嗽就是肺有问题啊，肺出现了问题，应该怎么润肺啊？好像很难理解这个，很难联想到这个脾胃的问题。中医就讲这个关联性，虽然是这一个脏腑病，可能跟其他方面有关系，这叫整体观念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咳嗽啊，它根源就在于这个脾胃。像然然这个情况，现在应该像他这种情况，根源在于脾胃。陈老师呢，针对小然这种情况，开出了这样一个推拿的处方：八卦5分钟，平肝肺5分钟，清四横纹10分钟，二马10分钟，板门10分钟，天河水10分钟，清脾10分钟，捏脊，还有9关元。您能不能针对这个小然这种情况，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处方呢？八卦配合着我开的板门、二马、天河水，它有运脾胃的功能。清四横纹和二马相配，对肝性的咳嗽起到一个很好的作用。天河水泻心火、安神。清脾和板门一样，都是为了从根本上运养肝胃，恢复后天之本脾的功能。疟疾是因为这个孩子面色不太好看，恢复整个的机体的功能。9关元就是燥下填心，这是从本上来治。这样，陈老师，你看咱这个处方开出来是，既治了这个病位在肺，也治了它的最根本在脾胃，甚至顾了肾，这样就可以达到一个标本兼治的效果。标本兼治。陈老师，您给现场演示一下吧。我现在给你演示一下，你呢要好好看一看，跟我学。小儿推拿必须有一种介质，什么呢？就是这个化石粉或爽参粉。小儿推拿的频率1分钟200下，你做右手随便怎么方便怎么来。来，我先推第一个穴，八卦穴是在什么地方呢？八卦穴在我们手掌赤白肉际处吧，外围是个圈儿，中间点个点儿，从中心这个点到外围这个周长画成3份，内2/3，外1/3，就这个地方。也就是以我们的掌心为中间呀，然后取这个整个手掌的2/3，内2/3，内2/3，外1/3，外1/3，就是内我们的一圈八卦穴。八卦穴，这叫运八卦。我们从小指、无名指、中指的方向开始运，叫逆运八卦。它的力度是带动皮下组织的活动。起到一个什么作用呢？这个运八卦，它有祛湿化痰作用、行气化痰的作用。是不是一般的这个小孩脾胃不好的时候，也可以这样运一运？也可以。那么下一个穴平肝肺，无名指是肺，
就是说从无名指的指掌关节推到指尖，推到指尖。哎，我们还要给泄肺，肺虚不能补。现在呢，我们一块儿食指就是肝，食指也是就是肝，从食指的指掌关节推到指尖，指掌关节哎从指根推到指尖就行了。一推两穴，这样一个平肝，一个平肺，叫平肝肺。对，恢复肺的选素功能，恢复肝脏的疏泄功能。这样一般的肝肺有毛病的也可以这样做一做，是不是？可以。然然现在怎么样？感觉怎么样？爷爷在给你推，感觉疼吗？疼吗？不疼。不疼不疼。是不是很舒服呀？啊，舒服我们然然点头了。好了，我们下一个穴，二马穴，小指、无名指的指蹼往前推，往上推，推到第一个凹陷处，就是二马。这个穴叫揉二马，做揉，顺时针揉100下，逆时针揉100下横竖，起到一个补肾纳气、泻心火的作用。而且我注意到陈老师是用小指、小拇指小指在来揉。揉小孩的手小，啊。要不然就没法操作。我们一直这样补肾，给孩子补肾啊，会不会补过了的？不可能的，孩子的生理功能就是肾长不足。啊，也就是这个，我们没有什么顾忌啊，一直就给孩子补肾就可以对。，我们再讲一个穴，板门穴，在我们手掌大鱼际赤白肉际处，你来回的推，黑白交界处，黑白交界处前后交界处，医学上叫赤白肉际处。赤白肉际。赤白肉际处，对。二马穴它本身是补肾的，加上板门，它是偏凉的穴，那么它就一个二马加上板门，它就起到一个补肾阴的作用。现在讲天河水，天河水在什么地方呢？我们顺着掌侧腕横纹开始，中间腕横纹的中间有2条筋，啊，顺着这个筋往上推，推到肘横纹。向心推本穴偏寒，它起到一个泻心火、安神、安神。养肺阴的作用。是不是推这个穴位，咱那个小然然晚上就能够好好睡觉了？就能够好好睡觉。我们再讲下一个穴位，清脾。脾穴在指尖，大拇指的指尖到掌横纹，来回推，叫清补脾，也叫平补平泻，其性平，不寒不热。就来回推比较温和、哎，平和，平和。哎，不寒不热，这样可以促进脾胃功能的恢复。促进消化功能的恢复，哎，促进脾的升清降浊。我们要讲到小儿推拿一个规律，它有3个方法。如果是说这个小孩腹泻表现在一种虚性的，比方说这个孩子吃了饭就拉，吃了饭就拉是虚泻，那么说我们就给他补脾。从指尖推到指掌关节，那么就是补脾。就是小儿推拿除了天河水以外，其余的穴位都是向心推，都是补；离心推都是泻。现在就是说向心推，脾穴向心推是补，其性偏温；离心推呢是泻，叫泻脾，其性偏凉。我们再讲一个穴，在四横纹穴。四横纹穴在小儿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和小指4个指头的指掌关节处。那么针对小依然的什么情况来治呢？它有养肺阴的作用。养肺阴的作用。哎，看这今天我选的穴，平肝肺、四横纹、板门、天河水、二马、清脾，全是凉运，就没有一个温热穴。通过凉把这热给消掉它，通过运把燥给消掉它。
用咱民间的说法就是火气太大，现在给这孩子拜拜火。对，那么拜火养肺。那么陈老师，你看咱们前面讲到病因的时候，说是他吃凉的多引起的，伤了脾胃。那么咱现在又用了凉的东西来给他治疗，这是不是矛盾呢？好了，小儿推拿和吃药不一样，吃药如果吃了苦寒药，它会伤了他的脾胃，而小儿推拿呢就调他的经络，这是一个方面。另一方面呢，我的清脾，我为什么没有泻脾？因为他老是吃凉，我不想给他泻脾，我用清脾恢复脾的升降功能和运化功能，我还有板门恢复胃的受纳的功能，而这些东西了主要的目的为了恢复脾的升清降浊的作用，并且我后边还有一个方法九关元，因为它毕竟是脾胃的病，我还九关元给它造下填心，让清气升腾而运肺。也就是陈老师所说的意思，就是咱这些穴位啊都是比较平和的，所以是不用有什么后顾之忧，对咱的染是没有什么副作用的。回去九关元，经常给灸一灸，这个月之间你给他灸关元一天灸15分钟。关元在哪呢？关元在我们的肚脐和小腹下面一个骨头叫耻骨肚脐和耻骨，你从上分5份在第3份上，从上数的3/5上，就在那段灸关元给它灸，起到一个运肺的作用，给他天天这样。我的穴位呢，加起来能有1个小时，二马10分钟，八卦10分钟，天河水10分钟，板门10分钟，清脾10分钟，没有必要那么长时间。今天这几个穴，明天那几个穴，一天40分钟，就按照我的穴来回给他推，这个孩子还是很有希望的。要坚持一点。然后我这个演习疟疾，晚上可以给他疟疾，必须得综合治疗，因为这个病吧，相对来说不是心科、慢科，还是要综合治疗，是一个比较棘手的病。这样我们已经十分清楚了啊！我想问一下这个小依然的舅妈，您能听懂这个陈老师讲这些道理吗？能听懂。那么陈老师，这个小依然平常还应该注意些什么问题呢？吃饭一定要按时吃饭，不喝冷食，尽量呢少吃小食品，恢复脾胃的升降功能。在吃饭当中，能吃就吃，不能吃也不要强求他吃，因为呢，我们在推拿当中呢，脾胃一个恢复的过程，恢复了以后，他要主动吃饭的。天河水推好了以后，补肾天推好以后，孩子可能会早睡觉，让他好好的休息。下面呢，咱们有请陈老师给咱们示范一下捏脊。陈老师，捏脊从臀横纹一直到大椎，滑石粉对孩子没坏。还有戒指还是滑石粉？这样推着对孩子没有伤害。从臀横纹开始，两指对齐，2个手指正好落在他的腧穴上，膀胱经腧穴，就是脊柱旁边有穴位那种腧穴。第1大枢2风门，3椎肺腧，4厥心5，独6膈腧7，9肝10胆，11脾，12胃，13三焦，14肾，看五脏六腑全在这儿，所以我们是挑五脏六腑。也就是咱脊椎旁边啊，脊椎旁边也行，全都是穴位。对对对。孩子多瘦，一捏皮老长，如果这两茬长肉了，捏不起来了。从臀横纹捏到大椎，这个陈老师，您能不能给大家定一下大椎这个位置呢？这会儿再说，这会儿我说一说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1、2、3、4、5。捏几下就要提一下。捏3提，你看刚才也响了，你看。对对。捏3下，提1下，捏3下，提1下。
能听到响了吧？刚才有声音。能听到声音。然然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是不是有点疼啊？啊，有一点点疼，坚持一下啊。现在我明显能看到，就脊椎啊都已经发红了。现在呢是吧？捏3下，这是一共3遍，捏3遍，1遍、2遍，第4遍呢，1、2、3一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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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